公司32个人坐头等舱飞马尔代夫进行五一团建，唯独我这个年销3200万的公司销冠被留下值班。他们以为我忍了5年会继续忍下去，可他们不知道，我等这一天已经等了很久。这次五一团建是马尔代夫，头等舱往返，公司全额买单，大家快抢啊！哎，苏婉，这张没你的份儿。周敏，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名额有限，总得有人留下值班。你老公陈浩可是公司副总，你身为副总夫人，牺牲一下怎么了？就是啊，苏主管。入职5年，我年年业绩第一。表彰名单没我，连团建名额也没我。苏婉，这是公司的整体统筹。陈副总，你也这么想？苏婉，周明也是为公司想，回来我补偿你。好，我留下。苏婉这次竟然这么轻易就答应了。不过周总，你确定要这样？苏婉，好好守着公司，回来我给你带马尔代夫的沙子当纪念品。纪念品不用了，祝你们团建愉快。老婆，别生气，等我回来带你去三亚补救，乖。5年销冠，3200万业绩，却换不来1次团建的名额。我忍了5年的委屈，而我的老公却连一句公道话都没为我说过。我们离婚吧。苏婉，鼎盛集团那1200万的续签合同，趁我团建这几天，你把它整理好发给我。这个客户以后由我全权负责。鼎盛集团的这单子是我顶着高烧赔了3个月酒才换来的，负责人王总是我的校友指认我。周敏，你想抢我客户，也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。现在离职离婚太便宜了，既然要走，我也要带走盛天公司所有属于我的东西。苏姐，你真的不去马尔代夫啊？不去。可是全公司32个人都去，就留你一个人不去，还得带那3个刚来的实习生，总得有人值班。走了，拜拜。明天见，走了啊，拜拜拜拜。鼎盛集团的合同下周要续签，而团建的时间却偏偏选在续签这个时间段。周敏，你可真会挑时间。老婆，下班了，一起回家。团建的事儿你提前知道？知道。你没帮我说过一句话。周敏是销售总监，我虽然是副总，但销售部归他管，我不好插手，这都是为了大局。大局？这3年我业绩年年第一，周敏抢我客户邀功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谈大局？现在他把我当垃圾一样扔在公司值班，你还是只有这句不好插手。苏婉，你小声点。陈浩，你是我老公，还是他周敏的副总？不用演，这副表情真让我恶心。老婆，你冷静点，我回去给你解释。解释？解释你明知道我受了这么多委屈，却从来没为我说过一句话。嫁给陈浩3年，他是副总，我是小主管，所有人都觉得我高攀了。哦，你就是陈总的老婆，在我手下好好干，别给你老公丢脸。入职时我业绩是0，现在我是销冠，创下3200万业绩，你们依旧看不起我。既然如此，这段婚姻、这家公司我都不要了。听浩浩说你团建被留下了，留就留呗，反正你在公司也就是个打杂的，去不去马尔代夫有什么要紧？还是在家伺候浩浩，早点生个孙子是正事。妈，我是销售主管，年薪100万，不是打杂。快去做饭，我饿了。冰箱里的菜呢？拿走了。你小姑子怀孕了，需要营养，你又不怀孕，吃那些浪费。3年了，尽管我为这个家付出这么多，我婆婆还是觉得我高攀，配不上她儿子。不过没事，很快我就要和陈浩离婚了。喂，是苏婉女士吗？我是德成猎头，我们这儿有个销售总监的职位，年薪50万加分，你有兴趣吗？好啊，可以约个时间见见。
苏总，3天的面试沟通后，盛世集团完全认可您的能力，可以给到您年薪100万加15%的提成。只要鼎盛集团的订单能带过来，公司承诺额外给您20万签约奖金。合作愉快。5年了，从今天起，我终于不用再顶着陈浩老婆的标签在盛天受气。我是苏婉，也只是苏婉。苏婉，来我办公室一趟。周敏，这么快就等不及了吗？坐。团建让你留守的事，没意见吧？没有。那就好。另外，鼎盛集团的合同下周续签，你把所有材料准备好。这次我亲自去谈。鼎盛集团是我的客户，是公司的客户。苏婉，你只是个对接人，王总只认我。王总认的是订单，是钱。苏婉，你在盛天5年了，应该明白一个道理：客户是公司的，不是你个人的。行了，你好好值班，鼎盛的事儿我来处理。周总，你确定？什么意思？没什么。周总，鼎盛集团的年订单是1200万，占公司总营收的35%。我知道，您知道就好。苏婉，你最好别给我耍什么花招。既然想要，那就送你。王总，跟您同步个消息，下周的续签合同，公司改派销售总监周敏和您对接。换人？周敏是谁？我不认识。他是我们的总监，经验很丰富。苏婉，你听好了，鼎盛的单子我只认你，除了你，谁来谈都没用。合同我一个字都不会签。我明白了，王总，给您添麻烦了。周敏，这份大礼，希望你接得住。告别繁琐，马尔代夫狂欢开始。尽情狂欢吧！希望签合同的那天，你们还会笑得出来。苏婉，公司就交给你了，带着这3个实习生好好值班，千万别出岔子。放心，我们会把马尔代夫的沙滩照实时发进公司群，让你欣赏。婉婉，你就别闹脾气了，说好公司，等我回来给你带礼物。陈副总，你就不怕我值班期间盛天公司倒闭了？别胡说八道，走了。苏姐，他们太过分了，财务、行政全走了，把所有烂摊子都丢给你，这摆明了是欺负人。没事儿，正好清静，利于打扫垃圾。苏婉，浩浩他们去马尔代夫了，你正好在家歇着，别天天往公司跑，赶紧给我备孕，生个孙子才是正事儿。生不出孩子，你在我们陈家永远是个外人。妈，我要值班。值班？不就是看大门吗？一个女人事业再好有什么用？连孩子都生不出来，丢人现眼。哼！3年了，陈浩，我真的受够了你们这一家人了。王总您好，我是盛天的周敏，接下来的合同由我亲自和您。周敏我不认识，我再说一遍，单子我只跟苏婉谈，除了她，盛天的人我一个都不见。滚！喂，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无人接听，请稍后再拨。苏姐，鼎盛集团的王总刚才打电话到前台了，说不找周总监，只要跟您通话。告诉王总，
我正在认真值班，不方便接电话。啊，这可是大单子。按我说的做。苏婉这个贱人，发给我的全是垃圾。怎么了？王总那边还没联系上？王总根本不接我电话。陈浩，你给苏婉打，让他把王总的私人微信和谈话底线交出来。苏婉，你怎么回事？发给周总的资料怎么都是网上的公开信息？你是不是故意耍小聪明？陈副总，资料是公司档案库里的标准备份，至于私人信息，那是我5年积攒的人脉，不在交接范围内。你现在立刻把王总的底线发给我，算我欠你一个人情，行吗？陈浩，你的人情现在在我这儿一文不值。喂，苏婉不肯给。把我拉黑了，王总把我拉黑了！周敏，刚才行政部发通知，鼎盛集团发了律师函。如果负责人不是苏婉，他们将无限期推迟续签。不可能，苏婉凭什么有这么厉害的手段？苏姐，周总和陈副总他们说明天一早就提前回国，咱们不等他们交接吗？不等，合同续约期已过，今天是我在盛天的最后一天。您好，每家1对1急送。谢谢。终于脱离苦海了，送给你的离职礼物。这些年，我早就成为了王总至交好友。他知道我离职的消息后，比谁都要开心。苏婉，鼎盛的律师函是怎么回事？你是不是在王总面前嚼舌根了？你马上给我去王总楼下跪着，直到他同意续签为止。周敏，我真是期待当你知道王总取消合作时的表情。周敏，王总那边刚才放话了，如果今天下班前不续填，盛天就要承担3倍违约金，那可是几百万。周总，要不给苏婉打个视频，让他求求情？求情？他是我手下的狗，他凭什么不听话？苏婉这几年一直很听我的话。周敏，等回国我来处理。他翻不了天。陈浩，这间办公室很快就要换主人。苏姐，保重。你们3个以后想换个地方实习的话，随时打我电话。王总，苏婉，鼎盛的1000万合同，盛世集团那边我已经签好字了，就等你了。谢谢王总赏脸。苏婉呢？这都几点了还不滚来上班？真把自己当少奶奶了！周总，他这是仗着陈副总宠他，故意旷工给您下马威呢。旷工？我看他是反了天了。周总，你不用看我的面子，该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。陈副总，这可是你说的。苏婉无故旷工，这个月绩效全扣，降为普通销售员，薪资减半。我同意。等他一会儿滚过来，我亲自教训他。不仅如此，我会让他把鼎盛集团所有的私有资料、人脉、底牌全都交给你负责。这还差不多。陈副总，周总，不好了！鼎盛集团刚才发来公函，正式宣布取消跟我们的一切合作。你说什么？取消合作？那1200万的续签单子呢？王总说盛天公司没有诚意，所有的意向订单全部作废。这个疯女人肯定是在王总面前乱说话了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您他把我拉黑了。陈副总，不用找了，苏主管在团建那天就提交了离职申请。离职？谁批的？您和陈副总都在国外，没按时处理，系统昨天下午自动审批通过了，他现在已经不是公司员工了。完了，公司一大半的业务都是苏婉在承担，他这一走，大半个公司都瘫痪了。不止啊，苏婉带走的不仅是鼎盛，还有他手里那3000万的客户资源，公司死定了。
陈浩，马尔代夫的阳光不错吧？既然你那么喜欢陪周敏，那我就成全你。陈浩，我们离婚吧。我们离婚吧。苏婉这个疯女人，她敢跟我提离婚！我还以为他憋了什么大招，合着就只会闹脾气、玩离职。陈副总，你还没看出来吗？他这就是看咱们去马尔代夫没带他，心里不平衡，故意拿离职、离婚来威胁咱们，想让咱们求着他回来签单子。做梦！就是她这种只会跑业务的女人，离了盛天，离了陈家，她上哪儿去找年薪100万的工作？去洗盘子都没人要。给脸不要脸，她真以为离了我她能干成事儿？陈副总，我太了解苏婉这种女人了，她就是个没见过世面的井底之蛙。既然她想玩大的，那咱们就陪她玩。她不是提交了自动辞职吗？咱们反手起诉她。鼎盛集团的1000万单子黄了，这损失得有人扛。咱们就告她利用职务之便窃取商业机密，再告她消极怠工，导致客户重大流失。我要让她苏婉不仅在行业内彻底臭掉，还要背上一辈子的债，让她跪着回来求你复合。你说的对，她就是太飘了，得让她吃到点教训。陈副总，鼎盛那1000万的单子丢了，咱们能忍，但苏婉手里剩下的那3000万客户资源，绝对不能丢。那些资源要是被他带走，盛天就彻底完。你明白这利害关系吧？我知道，那些单子绝不能落到对家手里。你今晚就回家，好好警告苏婉，告诉他，立刻把所有客户资料、谈判底牌和人脉清单全交出来。万一他还是闹脾气呢？那就告诉他，我会代表盛天起诉他。只要这个案子一立，我保证他在整个销售圈辈子翻不了身。到时候他除了跪着求你，还有第二条路吗？你放心，我今晚就回去教训他，非得让他知道好歹，把资料一字不差的给我吐出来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苏婉，你竟然敢拉黑我！苏总，您可算来了，顾总和各位高管都在楼上等您呢。苏总好。各位，我宣布，从今天起，苏婉女士正式出任盛世集团华东区销售总监。此外，公司给予苏总手里所有项目最高决策权，所有人必须全力配合。掌声留到月底。现在看屏幕，本月华东区目标1个亿，3个核心渠道重新整合，不合格的供应商裁。谁有异议现在提，没有就按我的规矩办。好。顾总，这是入职大礼。王总说了，这单子是他点名送给你的入职贺礼。替我谢谢王总。苏总，1000万的单子，入职不到1小时就敲定了，我果然没看错你。这只是开始，顾总。既然我接了盛世的帅印，今年的业绩我保你翻番。李组长，这家化工巨头吃软不吃硬，谈判时多聊校友会。王主管，这个医药订单的核心决策人在他助理手里，方案直接给助理。
天哪，苏总手里的3000万的资源全是干货。跟着苏总，大家今年奖金要拿满。苏总，听说您跳槽去盛世了。哎呀，盛天那帮人根本不懂业务，我的订单还没签呢。您看我能跟着您转到盛世吗？张总，盛世的平台更专业，合同模板我待会儿发您，我们按新标准走。苏妹子，我就知道盛天的潜水养不住你这条真龙。下一季度的200万订单，我这就派人送去盛世签。谢了，李哥，晚上约茶。苏婉，你简直是疯了！你带着资料回来，我还能原谅你，否则后果自负。我不同意和你离婚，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回家。陈浩，你唯一的本事也就剩下这些无能狂怒了。明天晚上我会回家，我们聊聊离婚的事。哼，你们怎么进来的？我有我儿子的钥匙，想什么时候来就什么时候来。浩浩说你长本事了，不仅敢从公司离职，还敢跟他闹离婚。我告诉你，别给脸不要脸。浩浩说你手里攥着公司的客户资料，你赶紧一滴不剩的全交回公司去，咱们老陈家丢不起这个监守自盗的人。苏婉，不是我说你，女人家事业心那么重干什么？赶紧从那个什么破盛世离职，明天就给我回家备孕。生个大胖孙子才是你该干的唯一正事儿。咱们陈家不缺你赚的那几个臭钱，缺的是传承。陈家的传承，是传承你们的自私，还是传承陈浩的软饭硬吃？你这个不下蛋的母鸡，你说谁？苏婉，你还敢回来？怎么，不敢打了？苏婉，你能不能不要再闹了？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，非要闹到现在这样难看吗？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浩浩，我就说她翅膀硬了，这种女人不打2顿是不长记性的。好日子，陈浩，你管这种丧偶式的生活叫好日子？我嫁给你3年，在盛天拼了5年，这5年，我年年业绩全公司第1。周敏当众抢我功劳，羞辱我，连打杂都不如的时候，你在哪儿？那是为了公司的大局，我不是解释过了吗？大局，全公司30多个人去马尔代夫狂欢，唯独留下我一个人值班的时候，你的大局在哪儿？我受了5年的委屈，你明知道一切，却始终视而不见。你唯一会做的事就是让我忍。你摸着良心问我，你配当我的丈夫吗？苏婉，你这个贱蹄子，你居然敢教训我儿子！没我儿子带你进公司，你现在还在路边要饭呢！不就是值个班吗？能累死你啊！生不出儿子的赔钱货，你哪来的脸在这叫唤？你个不知好歹的赔钱货！浩浩是公司副总，每天日理万机，哪有闲工夫管你这些鸡毛蒜皮的烂事儿？不生娃就算了，还敢在这闹离婚！我们陈家真是倒了8辈子霉，瞎了眼，才娶了你这么个丧门星。陈浩，这就是你所谓的忙工作，忙着在马尔代夫跟周敏拍亲密合照，他比心，你在旁边陪着。你敢当着你爸妈的面说你们俩之间干干净净，什么都没有吗？你别在这胡说八道，这就是同事之间随手拍个照，团建那么多人能有什么？苏婉，你别在这无理取闹，一张照片能说明什么？你这就是没事找事儿。你真恶心。既然你说我无理取闹，那我就闹到底。字我已经签好，陈浩，滚出我的房子！我没有跟你无理取闹，字我已经签好了，财产划分得很清楚，属于我的那一半我1分都不会少拿，不属于我的我也没兴趣。你看一下，没问题就签字。你什么鬼？我不同意！老陈家就没出过离婚的人。苏婉，我告诉你，你生是陈家的人，死是陈家的鬼。想离婚分我们的家产，你做梦！除非我死了，否则这门都没有。做人要知足，别把事情做得太绝。
苏婉，差不多得了，别再玩这种欲擒故纵的把戏，你觉得有意思吗？我给你最后一个机会，只要你现在乖乖把那3000万的客户资料交回公司，再当着我爸妈的面认个错道个歉，离婚的事儿我可以当没发生过。否则，离了我，你在这座城市连立足之地都没有。无可救药。苏婉，我跟你说话呢，你听见没有？报表你们看了吗？鼎盛1200万的年度订单黄了，苏婉手里那几个核心大客户全停了合作，公司这个月的业绩直接暴跌了70%，70%啊！你们两个一个是副总，一个是总监，告诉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陈总，这不能怪我们啊，全都是苏婉那个贱人的错，是他故意报复公司，他因为没去成团建怀恨在心，故意在王总面前嚼舌根，毁坏公司名誉。他肯定还偷偷联系了其他客户，想把公司的根基全挖空。他这就是想毁了盛天，毁了您的一番心血啊！陈浩，那是你老婆，你就是这么管教她的？陈总，我已经在教训他了。他就是闹脾气，我不管他闹什么脾气，那是几千万的生意。我给你3天时间，不管是贵还是穷，必须让苏安把鼎盛的单子拉回来，把那些客户给我稳住。要是3天之内见不到合同，你这个副总也别当了，直接给我卷铺盖滚出盛天！苏婉，他想看着我死，我就先让他在这一行彻底发臭。周总，陈总那边给的时间可不多，去把苏婉带走客户、泄露公司机密的事给我捅出去，就说他那3200万业绩全他妈是靠陪睡和陈浩的关系换来的。大料，盛天前销冠苏婉人品极其败坏，带走老东家核心资料，恶意竞争。其实她根本没本事，全是靠她老公陈副总开后门，私生活也乱得很，大家千万避雷。苏总，出大事了！行业群里全是抹黑您的谣言，说的特别难听。苏总，刚才有2个正在接洽的客户打电话来说要重新考虑合作，肯定是看到这些消息了。周敏，你就这点本事？原本还想给盛天留最后一口气。既然你急着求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顾总，原本下周才发的贺礼，可以提前了。张琳，还有那几个跳得最凶的营销号，一个都别漏掉。苏总放心，以诽谤罪提起诉讼，证据链非常完整。我要求他们公开道歉，并赔偿名誉损失。发。你的快递。律师函，诽谤罪，这要坐牢的吗？周总，救救我！苏婉给我发律师函了，他说要告死我，这都是你让我发的呀！张琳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。我什么时候让你发？那是你自己的个人行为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周敏，你过河拆桥。苏总，误会，全是误会。看了报道才知道您受了这么多委屈。和你们公司的合作取消了，以后都不再合作。鼎盛的单子我们不谈了，我想直接跟您盛世签。苏婉，好样的，这招反杀漂亮！现在全城的客户都在问我要你的档期。苏婉，你这个贱人，我一定要让你付出代价！我要让你在这行彻底消失！苏婉这个疯女人，竟然真的敢跟我离婚！浩浩，你就是太惯着她了，女人家翅膀硬了，那是欠收拾。听妈的，把她手里那几张卡全停了。那里面还有她这几年的提成。什么她的提成？嫁进陈家就是陈家的钱，断了她的财路，看她拿什么买名牌包啊，拿什么交房租？过不了3天，她准得跪在门口求你赏口饭吃。把这张主卡名下的所有副卡全部冻结，还有这个夫妻共同账户，申请挂失处理。好的，陈先生，副卡持卡人苏婉女士将无法再进行任何消费，您确定吗？确定，立刻办。您好，一共消费3200元。
不好意思，女士，这张卡显示已被发卡人冻结，请换一张。哟，卡被停了，这怕不是被家里人断粮了吧？陈浩，你也就这点格局了，想用这种手段逼我低头，真是可笑。刷这张。陈浩，你冻结的那点散碎银两，连我缴税的零头都不够。苏总，我们万和跟盛天合作8年了，这半年来，周敏跟我谈了不下10次，方案改了20遍，我始终不满意。钱总，万和今年海外市场的亏损不是因为产能，而是因为供应链冗余。周敏只想赚你的提成，而我是想帮你止损15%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懂我者，苏婉也。800万的年单，我今天就签给盛世。苏总，以后万和所有的进出口业务，我只认你这张脸。谁来当总监都不好使。万和也撤单了，那是800万。周明，你告诉我，你跟了半年的大客户，为什么转头就跟苏婉签了？你这个总监是吃干饭的吗？苏婉一个离职的，1个小时就把你半年拿不下的单子抢了，你是猪吗？还有你陈浩，你怎么回事？你的副总职位是摆设吗？连自己公司的客户都看不住。苏婉这个贱人，到底做了什么？我怎么知道？他现在连我电话都拉黑了。我管你怎么办，你现在立刻去给我找，去他住的地方堵他，去他父母家堵他。我要当面问问那个贱人，到底想干什么？如果不把单子吐出来，我就跟他同归于尽。苏婉，你给我出来！冻结你的银行卡，是让你反省，不是让你给我捉迷藏。苏婉竟然搬出去了。哎呦，造孽呀！这个白眼狼居然卷铺盖跑了，吃我们陈家的，住我们陈家的，现在拍拍屁股就走。您所拨打的号码正忙。接电话呀，苏婉，你长本事了！喂，苏婉在哪儿？她搬家了，你知道吗？什么？你也不知道？她所有东西都带走了，所有人都联系不上她。周敏，我总觉得不对劲儿。你就是被他吓住了，他能去哪儿？大概是没脸见人，躲在哪个阴沟里哭呢。一个没了老公、丢了工作的离异女人，在这座城市能翻起什么烂花？过不了几天，等他把那点存款花光了，准得回来跪着求你。这次全行业的年度招标会，是我们盛世彻底站稳脚跟的机会。我要的不仅是拿下订单，还要在招标会上让我们盛世成为华东区第1公司。你们看行业新闻了吗？苏总在盛世坐稳总监了。这破公司待不下去了，我也投了盛世集团，只要苏姐肯收，降薪我都去。陈副总，周总，
不好了，这是最新的账目，鼎盛集团撤资，万和也取消了合作，公司账上的流动资金已经彻底见底了。什么叫见底了？银行贷款呢？银行听说咱们丢了苏婉这个销冠，评估结果是极高风险，直接拒绝了续贷。陈副总，这个月的员工工资咱们发不出来了。怎么会这样？以前公司不是很有钱吗？周总，您还没明白吗？以前盛天45%的营收全是苏婉一个人跑回来的，他是公司的大动脉，你们亲手把他逼走，就是在自杀。大动脉，我竟然亲手把盛天的活路给掐断了。不，陈浩，我们还有机会。3天后，行业年度大招标，那是今年最后一个过亿的单子。对，只要拿下订单，我们就还有救。无论如何，我们要在那场招标会上拿下这笔订单。苏总，您亲自过来看，真是让我们会场蓬荜生辉。您看这主宾席的安排，您还满意吗？位置不错，李总费心了。哪里，盛世集团如今在您手里，可是业内的风向标。您作为特邀嘉宾，一定要多给本次活动提提建议。一定。那明天的招标会，期待苏总您的到来。明天见。鼎盛、万和、天成这3大甲方今年最看重的是供应链的稳定性。我们的方案不谈低价，谈全生命周期的风险对冲。这3套投标方案直接锁死甲方的核心需求。苏总，您这方案只要甲方看了一定会满意。苏总，有了这份方案，这次招标会最大的赢家绝对是我们盛世。我要的不仅是赢，还要让某些妄想翻盘的人连入场的机会都拿不到。赵林，数据又算错了，这份标书要是再做不出来，陈总真的会让我们滚蛋。这次招标会是我们盛天唯一的翻盘机会，只要能拿下一个大单，我们就能彻底翻盘。对，不靠苏婉那个贱人，我们也可以拿下大单。这已经是第3次了，他们到底想要什么？成本已经压到最低了，为什么还是不行？那帮甲方根本不给见面的机会，再这么下去，明天的招标会我们连门槛都进不去。周总，我查了以前的记录，这些大客户以前全都是苏主管亲自1对1盯着的，只有他最懂那帮甲方的胃口。我们要不还是去找苏姐求求和吧，只要他肯出面，这些单子肯定能回来。上哪去求那个贱人？周敏，张琳说的对，要是明天的招标会黄了，我就得滚出盛天，你也没好日子过。好，先放下身段去找他，让他把客户拉回来保住公司。等这阵风头过了，单子签了，我们再找人彻底踩死他，到时候他连哭的地方都没有。
有地方都找遍了，他就像人间蒸发了一样。明天的行业招标会是全行业最大的盛事。苏婉既然还要在这一行混，她明天一定会出现在招标会现场。对，明天一定要堵到他。现在才急，是不是晚？看见没有，苏婉那个贱人到底躲在哪儿了？没看到，所有签到书我都看过了，根本没她的名字。怎么会呢？陈浩，我看咱们是高看他了。这种级别的行业峰会，入场券都要资产审核，我就说他没本事吧。你看这满屋子全是头部企业的核心层，他苏婉算个什么东西？肯定连大门都进不来，正躲在出租屋里哭呢。也是，他离了盛天，连个正经身份都没有。诸位，在这场行业盛会正式开始前，我们非常荣幸地邀请到了一位重量级人物，他不仅是本次招标会的特邀评审，更是盛世集团新任华东区销售总监苏婉女士。掌声欢迎苏总上台致辞。竟然真的是苏婉！苏总，请。各位同仁，大家下午好。苏主管，那不是苏主管吗？他怎么会在盛世集团的席位上？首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盛世集团华东区销售总监苏婉。盛世总监苏婉，今天我代表盛世集团对本次年度招标会的几个核心项目志在必得。今天我代表盛世集团对本次年度招标会的几个核心项目志在必得。苏婉，你这个商业骗子，你给我站住！大家快看清楚，这个女人拿着盛天集团的核心客户资源、商业机密跳槽到对家，你这种行为是违法，是行业耻辱。你这种人有什么脸站在这里致辞？苏婉，做人要讲良心。你偷走公司的机密，背叛栽培你的老东家，你还要不要脸？商业窃贼！如果这事儿是真的，盛世集团这次麻烦大了。看她长得漂亮，原来是靠这种手段上位的。周敏、陈浩，既然你们急着自取其辱，那我就成全你。周敏，你说我偷了盛天的商业机密，那我倒想请教一下，你所谓的机密，是我这5年熬过的每一个通宵，还是我签下的每一份合同？鼎盛集团那1200万的订单，是我顶着40度高烧陪王总喝了整整3个月酒才拉回来的。周敏，那时候你在哪？你在马尔代夫晒太阳，还是在商场逛街？你胡说！那是公司的资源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既然要谈证据，那就看大盘了。这是过去5年盛天的真实业绩报表。周总监，我一个人创造的利润是你的10倍，到底是谁在养谁？这差距也太离谱了！苏婉简直是盛天的奶妈呀！这些邮件记录了周总监如何利用职权强行划走我的每一个1000万级订单。抢下属功劳还说人家偷机密，周敏这总监位子是抢来的吧？全公司32个人去马尔代夫团建，人均3万，而我这个销冠却被要求带着3个实习生守公司大门。这哪是偷机密，这分明是被逼得走投无路，净身出户。盛天这么对待功臣，吃相也太难看了。
这种公司谁敢合作？这些都是假的。苏婉，你伪造证据，你想毁了盛天！今天当着全行业前辈的面，我也想问问陈副总和周总监，我在盛天拼了5年，流过的汗，受过的苦，你们真以为一张红头文件就能抹得干干净净吗？在盛天的5年，我年年业绩全公司第一，我一个人撑起了盛天45%的营收。可结果呢？周敏总监动动手指，功劳就是他的。升职加薪，我是最后一个被划掉的名字。就连全公司去马尔代夫团建，我这个销冠也被留下，带着实习生值班，美其名曰能者多劳。最让我心寒的是我的丈夫，他坐在副总的位置上，冷眼看着我被排挤、被掠夺，只会让我忍。甚至当全公司都在马尔代夫狂欢时，他忙着在沙滩上陪我的上司拍这种亲密合照。天哪，这不是那个陈副总吗？吃老婆的软饭，还跟别的女人去团建。盛天竟然这样对待功臣，这种公司谁敢合作？真是太恶心了！完了，全行业都知道我陈浩是个靠老婆养，还带头霸凌老婆的窝囊废了。苏总说的每一个字，我都能证明。我补充一句，鼎盛和盛天的合作，从头到尾只认苏婉一个人。周明总监，你团建期间给我打了不下50个电话。王总，我一个都没接，因为你连我们公司的核心需求都搞不清楚，拿一份百度百科拼凑的资料来谈续约，你不配谈合作。我们万和商贸和盛天的年度合作，此刻起立刻终止，后续所有订单全部转交给盛世集团的苏总。我们也撤单，就冲盛天这种卸磨杀驴、霸凌功臣的做派，我们也不敢再合作了。谁知道哪天就被他们从背后捅一刀。让我一个！完了，全完了。两位，你们已经严重扰乱了会场秩序，请立刻离开。我是盛天的副总，你们放开我！苏婉，苏婉，你救救我！苏婉，苏婉，苏婉！都怪你，陈浩，你这个废物，连自己的老婆都管不住，现在合作全黄了，大半个行业的单子都被那个贱人带走了。盛天完了，我也完了，你满意了吗？你还好意思怪我？周敏，摸着你的良心想清楚，要不是你非要抢苏婉的功劳，非要在团建的时候把她逼走，能有今天这步谈地吗？我抢功劳？当初我把他的单子签在我的名下，你不是也默认了吗？你还拿提成给我买包，那时候你怎么不说是抢单子？你这个贪心的疯女人，是你害我丢了老婆，害我丢了副总的位置。是你没种，连个女人都拿捏不住，活该被扫地出门。这不是盛天那对金童玉女吗？怎么在大街上狗咬狗了？一个抢功的总监，一个出卖老婆的副总，绝配啊！拍下来发到行业群里，让大家伙也开开眼。陈浩，你这个丧门星！你们在招标会上干的好事已经传遍全网了，现在银行要断我们的贷，客户全在要求索赔。你和周敏那个蠢货，现在立刻给我滚回来！要是处理不好，我让你们在这个行业彻底没有容身之地。说，陈总，您保重身体。两个废物，两个蠢货！我把公司交给你们管，你们他妈把公司的顶梁柱给我逼走了！现在所有的合作方全部终止合作，所有银行都在催贷，公司账上的现金流只够撑半个月了。你们告诉我，现在怎么办？谁能把那1000万、3000万的窟窿填上？陈总，我们可以去找别的客户。放屁！现在全行业都知道你们干的那些烂事了，谁还敢跟盛天签单子？从现在起，撤销周敏销售总监的职位，降为普通销售员，提成减半。陈总，撤销陈浩副总职位，停发所有薪资和分红。我给你们最后3天时间，不管是去跪还是去求，必须把流失的客户拉回来。要是拉不回来，不仅直接开除，我还要让法务起诉你们给公司造成的巨额损失。完了，全完了，周敏，这都是因为你非要针对苏婉。不，我还有希望。
陈总只给了我们3天时间，现在全城的公司都在躲着盛天，我们去哪儿拉客户？难不成真要等法院查封，被叔叔起诉赔偿吗？吼什么吼！要不是苏婉那个贱人背后捅刀子，我们能落到这个地步？喂，我现在正忙着。你说什么？宏远集团的赵总正在找合作方，年订单量保底2000万。陈浩，听见没有？我们有救了！什么2000万？宏远集团，老张说他们刚进场就要找长期供应商，保底2000万。什么？只要签下这个单子，别说挽回公司，我们俩被撤的职位都能官复原职。真的？可宏远集团，我怎么从来没在圈子里听过？老张说是海外回来的大资本，新公司抢占市场，肯定大方。这是老天给我们的最后一次机会。哎呦，赵总您好，久仰大名，我是盛天的周敏。盛天公司？对，听闻贵公司有个大项目，我们可以见面详谈吗？周小姐的消息倒是灵通。赵总，盛天是老牌公司，效率绝对让您满意，只要您给个机会。好啊，既然周小姐这么有诚意，明天晚上订个包间，我们详谈。周小姐，陈先生，盛天公司的名头江城还是响的，2000万的年度单子交到你们手里，我老赵睡觉都能踏实。赵总，您这就是盛天全公司的救命恩人啊！您放心，只要单子签下来，价格您说，我们绝对给您行业最低，服务绝对顶级。对，赵总，盛天绝不会让您失望。我陈浩以后就是您在盛天的眼，有求必应。不过，最近盛世集团的苏总也约了我好几次。你们也知道，苏婉现在在圈子里可是如日中天，给出的条件那是相当诱人的。赵总，苏婉能给您的那些，盛天不仅能给，还能翻倍。他现在不过是靠着对家公司撑腰续火旺而已。您把单子给我们，我们的诚意绝对比他大得多。好，我就喜欢周小姐这种爽快人。既然你们这么有诚意，那咱们先把这个战略意向协议签了，后续的细节咱们关起门来慢慢聊。签了就有救了。合作愉快，两位。周敏，这下连陈总都要看我们的脸色了。去通知那边，鱼饵吞了，2个冤大头上钩了。明白，赵总。快给我把他抬起来，看清楚了！个10、100、1000，我的妈呀，2000万！真的是宏远集团，那个传说中背景深厚的新巨头。张总，您简直是盛天的救世主！我就知道，离了某些背信弃义的小人，咱们公司只会更好。跳槽去盛世又怎么样？苏婉费尽心机才带走一个1000万的单子，咱们周总一出手就是他的2倍，谁是真神？这下看清楚了吧？那是自然。苏婉那点上不得台面的小伎俩，也就骗骗那些没见过世面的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他算个什么东西？大家都打起精神来，陈总那边我会去汇报。只要宏远这个单子正式落地，我保证不仅公司能活，在座各位的年终奖通通翻倍。陈浩，这只是第一步。你还想干什么？我要趁苏婉还没站稳脚跟，把他手里正在谈的那几个意向客户一个不留，全部挖死。我要让他苏婉在江城彻底沦为一个拉不到单子的丧家犬。周总，我打听清楚了，这几家公司都是盛世集团苏婉最近拼命公关的意向大客户，每一个年单都不低于500万。要是咱们能仗着宏远那2000万的名头，把这些单子全结了，陈总肯定当场求着您回总监办公室。抢，这叫行业整顿。我就是要让苏婉知道，在江城，只要我周敏想要的东西，他连舔盘子的资格都没有。哎呦，李总，我是盛天的周敏啊。对，听说您最近正跟盛世的小苏谈那笔500万的单子啊？是周总监啊，我们确实在聊。李总，咱们老关系了，我得拉您一把。盛天刚跟宏远签了2000万的战略合同，现金流厚得很。苏婉给您的条件，我全砍掉10%，账期再给您延1个月。这优惠力度这么大，我得考虑考虑。李总，
下午3点，我去您楼下咖啡厅，咱们见一面，直接拍板。盛世那种新平台不稳。行吧，那见面再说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差距。苏婉费尽口舌谈了半个月的客户，我周明只要祭出2000万大招，1分钟就能约出来。周总，您太神了！苏婉那个死脑筋哪懂什么叫商业压制，他跟您比，连提鞋都不配。苏总，盛天那个周敏刚才给李总打电话，开了极低的报价和变态的账期，想截您的胡，这是李总让我发给您的。低价，长账期。周敏，你还真是不放过每一个自寻死路的机会。宏源2000万订单已签，某些跳槽的销冠还是太年轻。我们周总说了，某些人的意向客户，盛天全接手了。苏总，您看周敏这些话简直太气人了。他现在满世界宣传您抢不过他，还公开挑衅说要挖空咱们所有的意向客户，您怎么还笑得出来啊？还有那个宏远集团，我托人查了一圈，圈子里根本没人听过，2000万的单子，这听着也太虚了吧？不用急，宏远集团我昨天就查过了，注册资本全是认缴，1分钱实缴都没有，办公地址是个共享工位的皮包公司，空壳公司。最精彩的是，那个赵总，法人代表，去年刚被列入失信函名单。那周敏和陈浩还把他当成救命稻草，拿着满大街炫耀，他不是猪吗？这就叫病急乱投医。他们现在被逼到了绝路上，只要有人给颗糖，不管是砒霜还是毒药，他们都会当成仙丹吞下去。他们想抢客户，那就让他们抢，跳梁小丑而已，站得越高，摔得越碎。那咱们那几个意向客户，万一真被他们开的低价诱惑了，放心，李总还有那几家老总，我都亲自打过招呼了，他们都是老江湖，知道盛天现在是个什么坑。他们愿意陪周敏演戏，顺便看看盛天到底还能整出什么幺蛾子。咱们只要看戏就行。苏总，还是您高明，这就是传说中的欲使其灭亡，必先使其疯狂啊！等真相大白那天，我真想看看他们两个脸上的表情。快了，好戏已经开场。哎，李总，您尝尝这个。李总，您请。李总，咱们都是老相识了，您放心，只要这笔单子签给盛天，价格我直接在盛世的基础上再打8折。对，李总，账期我们也给您最大的宽限6个月，这在业内可是绝无仅有。苏婉在盛世能给您的，不过是仗着大公司的平台装腔作势，我们盛天能给您的，才是真金白银的利益。周总监，我也开门见山了，外面都在传，你们盛天现在的合作方跑得干干净净，账上连发工资的钱都看没了。我要是跟你们合作，万一你们收了定金却发不出货，或者干脆倒闭了，我去找谁？做生意，风险控制永远是第一位。李总，那些都是谣言，您看清楚，我们刚拿下了宏远集团2000万的年度大单，资金链稳的不能再稳啊！宏远集团，没听过。再说了，宏远就算给你2个亿，跟我的单子有什么关系？周总监，我李某人做生意只看硬实力，不看这种虚无缥缈的话。我下午还有个招标会，时间到了。李总，我们可以再谈谈价格，7折、6折也行啊。合作的事儿以后再说吧。苏婉，肯定是那个贱人事先跟李总吹了风，不然李总怎么可能连宏远的名头都不认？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陈总给的3天时间就快到了。他不是明天要去万和集团的招标会吗？陈浩，我们带上宏远的合同，明天直接去招标会现场。我要当着全行业老总的面，把苏婉的单子生生抢过来，我要让他彻底滚出这个圈子。以上就是盛世集团针对本次项目的全链条优化方案，谢谢大家。这个苏婉，名不虚传。各位老总，等一下，这个项目你们绝不能给盛世集团，更不能给苏婉。这位女士，你是谁？我们正在进行商业招标，请你立刻出去。站住！钱总，我是盛天公司的销售总监周敏。苏婉刚才展示的方案根本不是他做的，那是他临走前从我们盛天公司偷走的商业机密，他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商业地贼。各位，我可以作证，
这个方案是我们盛天团队熬了3个月才做出来的。苏婉为了立足，竟然坚守自盗。长得挺漂亮，心这么黑，怪不得方案做的这么完美，原来是偷的。苏总，针对这位女士的指控，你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钱总监，周总监，你说我的方案是偷盛天的，那我倒想请教一下，这个方案里针对万和项目的核心供应链渠道，是我亲自跑了2个月才谈下的跨国独家合作。我想问问，盛天有这个渠道吗？我们当然有，那是公司的老客户。是吗？既然你说有，那请当着全行业老总的面说说，这几家独家厂家的负责人姓什么，底价是多少，账期是多久？只要你能说出一个字，我苏婉当场退出本次招标，并引咎辞职。编都编不出来，还敢来截胡？盛天真是越混越回去了，居然用这种下三滥手段。还有，这个方案的最终定稿时间是昨天下午5点，上面有我的数字签名。而你们盛天早在半个月前就因为现金流断裂停止了研发。陈副总，请你解释一下，你是怎么跨越半个月的时间差，提前拿到我昨天的定稿？是靠做梦吗？保安，把这2个骗子给我查出去，立刻列入万和集团合作黑名单。不仅是今天，以后任何项目，永远不允许这种没底线的公司进场。苏婉，你这个贱人！喂，我要爆料，给你们一个千万销冠靠陪睡上位的超级大瓜。周敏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谁他妈让你去招标会闹事的？现在好了，万和集团把咱们列入了永久黑名单，全行业都在看盛天的笑话。我这个副总现在在外面连条狗都不如，你满意了？陈浩，你现在跟我在这装什么清高？刚才在台上你不是也跟着说那方案是咱们做的吗？怎么看苏婉赢了你就想把脏水全泼我一个人头上？我那是帮你，要不是你说有10拿9稳的办法能毁了他，我能跟你一起去丢人现眼。帮我？你是为了你自己那个快要保不住的副总位子？陈浩，摸着良心想清楚，要不是苏婉那个贱人把单子全挖空了，咱们至于去跪舔那个赵总吗？你周敏，陈浩，你给我听清楚，现在咱们是一条船上的蚂蚱，谁也别想甩锅。万和黄了，咱们还有宏远，2000万的保底单子还在，只要单子落地，陈总不仅不会开除我们，还得跪着请我们回去。现在最重要的是搞定赵总，不是在这内讧。哎呦，赵总，您怎么亲自打电话过来了？周总监，项目要提速了，明天我要带专家看合作样品，你准备一下。没问题，样品我们早就备好了。另外，为了表示盛天的诚意，按规矩你们得先预付一笔50万的项目诚意金到监管账户，资金到位，2000万的合同明天就正式签。听见没有？50万换2000万，只要这笔钱转过去，咱们就有救了。50万，咱们账上已经没钱了，得动用咱们的私人存款。之前谈意向的时候没说要钱啊，怎么谈到关键时刻突然要诚意金了？这合规吗？会不会有什么猫腻？猫腻？陈浩，你是不是被苏婉吓破胆了？这可是2000万的大单子，宏远那种背景深厚的大公司想跟他们合作的小企业排到城外去了，人家凭什么信任咱们这个快破产的公司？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50万买一个翻身的机会，值不值你自己算。只要这50万打过去，单子稳了，咱们就是盛天的功臣。可是钱呢？公司账上现在1毛钱都划不出来，我叔叔那边因为招标会的事正要把咱们生吞活剥，他怎么可能批这笔钱？公司不批，我们自己凑。自己凑？那可是50万！你想想清楚，要是单子黄了，你叔叔的律师函明天就能寄到你家门上。只要单子落地，这50万算什么？提成就能翻几倍拿回来。这是咱们最后的机会了，你要是缩了，就等着下半辈子当老赖吧。好，干了。苏婉，等我重回巅峰，我一定要把你踩在脚下。周总，赵总那边有回音了吗？那50万诚意金昨天就打过去了，今天总该把正式合同签了吧？急什么？赵总那种级别的老板，流程多一点很正常。他昨天亲口跟我说的，收到钱就签合同，2000万的单子一落地，在座的每个人奖金3倍。周总还得是你厉害啊！周总，我们跟着您干才是正确的选择啊！毕竟我可是你们的总监，我现在给赵总打电话。您好，您拨叫的可能在开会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……你们都没事干了吗？还不去干活？
在外地紧急出差，合同等我回江城再说，样品先别寄了，公司没人收。出差？怎么这么轻？前脚打钱，后脚出差，连样品都不要了。周敏，你老实告诉我，这单子到底靠不靠？陈浩，你什么意思？怀疑我的人脉？赵总那是身家过亿的大老板，忙一点怎么了？不就是晚签几条合同吗？你这种人根本没见过世面。张琳，你现在立刻去宏远集团那个办公地址看一眼，带上相机，看看他们到底在干什么。周总，您不是说让你去你就去，快！怎么样，周总？查到了，宏远集团那个地址是个只有2个工位的共享办公室，而且已经欠费3个月，被物业封了。周总、陈副总，我查了，宏远集团根本没有正经的办公地址，他们那个所谓的注册地址是个虚拟的托管地址。你说什么？虚拟地址？那我们昨天转过去的那50万呢？那是老子最后的身家性命！还有那个收款账户根本不是宏远集团的对公账户，而是赵勇的个人账务。我找银行的朋友查了，那笔钱昨天下午刚入账，就被分批转到了几10个海外账户，现在余额是0。周敏，你看看，这就是你找的大单子，这就是你说的救命稻草。那是老子抵押了手表抽出来的钱，你个疯婆子，你赔给我！你拿什么赔给我？臭混账什么？当初凑钱的时候你没同意吗？你也签了自安的纸印，我也被骗了50万，我也完了。对，赵总只是出差了，他是大老板，怎么可能为了区区50万就消失？周明，你疯了，那是骗子。没疯，地址就在城北的商务区，既然电话打不通，咱们就直接去堵人。402，找到了，就在这儿。找宏远集团的赵勇，别找了，人早就跑了。跑了？不可能！他有2000万的单子，他背后有大资本支持，你是不是都疯了？什么大资本？那就是个到处流窜的骗子。就租了这1个工位，租期1个月，连最后几百块网费都没交齐，就人间蒸发了。这半个月来这儿找他的老板，少说也有10几个了，全是被骗了定金成1斤的。你们啊，不是第一批，估计也不是最后一批。完了，全完了，那是咱们最后一点积蓄。不可能，他演的那么像金表、高定西装骗子，2000万，那可是2000万。陈浩、周敏，3天时间只剩最后4个小时了。宏远的2000万订单到底签了没有？全公司都在等着这笔钱救命。要是没签，你们就直接给我滚到法院去。3天时间，最后2个小时，你们俩到底有没有拉到客户？公司账上就剩几万块了，下个月工资要是发不出来，我就先拿你们2个记齐。陈总，大喜事儿啊！您快别激动，听我说，我们已经正式拿下了宏远集团2000万的年度订单，刚才就在车里，合同都已经签好了。真的？2000万？快，合同呢？拿给我看。哎呀，陈总，那种大合同我怕路上弄丢了，一签完就让张琳锁进公司保险柜了。您放心，绝对是真的。只要这笔款一到，咱们盛天的所有问题都迎刃而解了。好，而且我们还截胡了苏婉好几个客户，盛天要翻身了。好啊！我就知道你们2个有出息。只要单子落地，我立刻官复原职，给你们涨薪，不，给股份。周敏，你是不是疯了？那是2000万，你上哪儿变出合同来？等预付款没到账，陈总能当场活撕了我们。我不骗他，咱们现在就得死。告诉他钱被骗光了，他能直接气死在床上，死之前还得把咱俩送进监狱。现在只有先稳住他。
我一定要想办法保住我自己。各位，我早就说过，盛天没了我周敏不行。苏婉那点本事，在我面前根本不够看。他费尽心机带走一个1000万的鼎盛单子，而我一个单子就能顶他2个，那是周总，您现在可是业内的定海神针。周总，您太厉害了！2000万订单顺利签约，盛天永不落幕。某些靠下三滥手段跳槽的跳梁小丑，就别来看出真正的实力派了。真正有实力的人不会倒下。我操，盛天翻身了，2000万啊！看来苏婉以前的业绩真有水分，周总监一出手才是真大佬。苏婉这回尴尬，正主发威了。盛天要起飞了，周敏果然是定海神针。苏总，周敏简直疯了，他拿着那份漏洞百出的假合同到处造谣，现在整个行业都在传您是抢了他的资源才有今天的，咱们必须发律师函，必须澄清。澄清？为什么要澄清？他都在指名道姓的内涵您了。小林，蹦跶的越欢，摔得越惨，假的东西吹得再大也是个泡沫。等骗局露相的那天，他现在有多风光，那天就会比现在难堪10000倍。这种自掘坟墓的事儿，咱们为什么要拦着他？周总，看，万华和天瑞的老总都主动约您了，他们说是看了您的朋友圈，想把明年的订单也交给盛天。看到了吗？这就叫品牌效应！立刻回复他们，明天下午在高档酒店签合同。周总，您简直是盛天的救世主，我就知道，既然老天爷要把这些单子送给我，那我就一个都不放过。刘总，您是明白人，我们盛天刚刚拿下了宏远集团2000万的年度订单，现在资金流、供应链全是江城顶尖的。是啊，刘总，2000万的大单子我们都能吃下，您这800万的项目交给我们，绝对是强强联手。周总监最近在圈子里名声大噪啊，实不相瞒，我就是看中了你们签下宏远这种大手笔，才推了盛世集团的邀约，特意来找你们谈的。刘总果然有眼光，既然大家这么投缘，这份800万的项目意向书，咱们今天就签了。王总，对方的财务报表有问题，这是刚刚拿到的最新数据。周敏，你好大的胆子，拿我刘某人当猴耍呢！刘总，您这是干什么？咱们不是谈得好好的吗？你自己看，宏远集团今天早上刚被查封，那就是个空壳公司。刘总，不是这样的，赵总只是出差了，网上那些都是谣言。对，一定是苏婉，是苏婉恶意抹黑我，那是他伪造的。伪造？宏源的注册地址全是灰尘，物业都出来作证了。你是觉得我眼瞎，还是觉得全行业的老总都眼瞎？想骗我的钱，你也不掂量掂量自己。就你们这种满嘴谎话的烂公司，我这辈子都不可能合作。我们走。重磅！盛天公司周敏利用虚假2000万合同涉嫌商业诈骗，大家千万避雷。周敏，全行业都知道了，盛天彻底死透了。还2000万大单呢，合着是个骗局啊！真是把咱们当猴耍，连骗子的钱都敢拿来造势，这种人当总监，公司不倒闭才怪。周总，出大事了！全行业都在传咱们拿假合同骗人的视频。刚才不到半小时，万华、天瑞所有在谈的客户全把咱们拉黑了。闭嘴！我不是骗子，那是宏源赵勇骗了我。是苏婉，一定是苏婉买通了赵勇来做局害我，是他在买水军造谣。周总监，我不干了。本来以为你是公司的救星，没想到你是个把大家往火坑里推的骗子。这种没底线的公司，多待1秒都嫌脏。公司反正也要倒闭了，大家各找各妈吧。工资咱们法院见。周敏，你看看，这就是你干的好事儿。你为了那点虚荣心，拿着假合同满世界撒谎，现在全江城都知道我们是骗子了，盛天彻底完了，老子下半辈子也全毁在你手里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我只是想拿下大单，我只是想证明我比苏婉强，为什么最后输的人总是我？你让儿子听着，快，都是他流水，快！陈豪，你还有脸来？要不是你跟这个贱女人串通起来骗你亲叔叔，他能知道心疼吗？对不起，
对不起，是我糊涂，我真的不知道会这样。对不起，我们尽力了。病人心梗面积太大，引发了多器官衰竭，请家属节哀，准备后事吧。叔叔，没了。那盛天，盛天还有我，你还想着公司？都是你这个狐狸精害死了我哥！我死了你！都是你，要不是你找那个赵勇，要不是你非要伪造合同，我叔叔他能死吗？陈浩，你个懦夫！当初签字分钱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是我的错？周敏，你这辈子彻底完了。完？凭什么只有我们完？都怪苏婉！要不是那个贱人跳槽带走单子，要不是他处处跟我们作对，盛天会破产，陈总会气死，这一切都是苏婉一手造成的。是他，都是他的错。要不是他，我们不会去找宏远，更不会被骗。他就是想看我们死。我们不能白死，就算要进地狱，我也要拉着苏婉一起垫背。他不是在盛世当副总裁吗？他不是风光吗？我就让他身败名裂，让他在全行业彻底发臭。苏婉恶意窃取商业机密，做局害死前夫叔叔，靠出卖身体博取盛世王总上位。我手里还有他以前签单的一些内部草稿，我全发给你。这些证据只要稍微显检一下，就能说成是他出卖公司利益的铁证。好，我买的水军在家让全网的人都相信，他苏婉就是个克死长辈、背叛家庭的蛇蝎毒妇。苏婉，明天一早，全江城都会看到你的大脸。你看，这篇小作文一发，全网都会知道苏婉是个什么样的毒妇。我要让网友的唾沫星子淹死他！就算他现在是副总裁又怎么样？我要让他在江城彻底发臭，连扫大街都没人要。对，他毁了盛天，毁了我的人生，我就要毁了他的名声。只要这篇文章爆了，盛世集团为了名声，肯定会第一时间开除他。到时候他就跟我们一样，是个人人喊打的丧家犬。喂，钱我打过去了，明天早上8点全网发布，我要在热搜第一看到他的名字。苏婉，靠男人上位背刺老东家，这一盆盆脏水，我看你怎么洗。苏总，他们所有的通话记录、转账凭证，还有那篇小作文的草稿，我们已经全部实时同步固定了。只要他们明天早上8点赶发布，我们就能以诽谤罪和损害商业信誉罪，直接向警方申请强制执行。意料之中。跳梁小丑最后的挣扎罢了。就按我说的写，说苏婉是靠着陈浩上位，结婚就是为了洗钱，离职后带走所有客户，是早有预谋的商业间谍行为。证据早就备好了，发吧，别让他蹦跶太久。苏总放心，诽谤罪的证据链，周敏亲手帮我们闭环了。我操，反转了！这总监脸真大，抢人家功劳还有理了。卸磨杀驴不成反被锤，活该！这种人渣总监，建议全行业封杀。哟，这不是受害者周总监吗？听说现在连保洁公司都不敢要你。张琳，你帮我发个声，证明是苏婉。周敏，你有病吧？我早就离职了，咱们不熟。陈浩，你妈就是这个骚狐狸，害得我儿子丢了工作，害得整个公司都没了。你个扫把星，勾引我儿子，毁了我儿子的前途！我打死你这个不要脸的贱货！你这个丧门星，骚狐狸！要不是你勾引我儿子，他能把苏婉气走，能被撤职？我打死你这个害人精！放手！你个疯婆子！陈浩，你死哪儿去了？救我！抢人家功劳的时候挺威风，现在狗咬狗了，真精彩。苏婉，你个没良心的白眼狼！你把我们家的单子全偷走了！大家快来看啊！盛世的总监是个偷客户的贼！这位女士，我是苏婉女士的代理律师，您现在的行为已构成侵犯名誉权和寻衅滋事罪。少拿这些
1000万的合同还给盛天，我今天就死在这儿。根据大厅监控，您的言论已被录音。如果您再喊一个字，我立刻报警，并追加100万的名誉损失赔偿。宋柯，爸爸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算我求你了，你帮帮盛天，帮帮我好不好？银行已经在催贷了，再这样下去，公司真的要破产了。当初周敏在会议室当众羞辱我，逼我值班的时候，你怎么不帮我？当初全公司去马尔代夫狂欢，唯独留下我这个销冠守大门。你在海滩拍合照的时候，你怎么不帮我？我那时候糊涂，我以为你能忍。现在公司要黄了，你倒是想起我是你老婆了。陈浩，你的脸呢？苏婉，看在5年感情的份上，你拉我一把。路是你们自己选的，后果你们自己承担。既然我活不了，那你们谁也别想活。既然我不痛快，谁也别想活。我们是税务局的，接到举报，盛天公司涉嫌重大偷税，现在进行税务稽查。是什么？税务稽查？盛天公司近3年隐瞒收入，虚开增值税扎票，数额巨大，现处以5倍罚款。周敏，你涉嫌虚开发票及重大税务违法犯罪，请跟我们回去协助调查。不可能，那是举报人，为什么连我也抓？为什么？本市知名销售企业盛天公司因资不抵债，正式宣告破产，其名下所有房产、车辆及办公物资将进行拍卖，用以偿还巨额税款及债务。陈浩，由于你对盛天公司的债务及税务问题负有直接责任，现在将你列入失信被执行人名单。失信？那我以后连高铁都坐不了了。不仅是交通限制，你名下的所有银行账户、信用卡已全部冻结。老头子，你醒醒啊！作孽呀！房子没了，车子也没了，这是逼死我们全家呀！浩浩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我现在只是个连打车钱都付不起的老白。婉婉，婉婉，求你再看我一眼。苏婉，我同意离婚，我净身出户，我什么都不要。我求求你，看在夫妻3年的情分上，拉我一把。只要你帮我把失信名单撤了，让我干什么都行，不然我这辈子就彻底完了。现在想起情分了，协议上写的很清楚，我只拿回婚内属于苏婉自己的个人收入，陈家那点资产，我1分钱都不要。只要你肯帮我撤名单，我马上签。离婚可以，但我绝不会帮你。陈浩，你今天的下场都是你自己一步步选，跟我没有半点关系。自签了，以后不要再找我了，我们俩清了。婉婉，苏婉，你回来啊！当初一口一个周总叫着，现在我连口热饭都吃不上，你们全把我当瘟神。苏婉，你现在过得风光无限，这都是欠我的，你必须拉我一把。
这儿是盛世的私人车库，赶紧滚出去，别在这儿挡道。你的功劳，更不该处处针对你。求求你大人有大量，放过我这一次，帮我把那200万的赔偿填上，不然我真的活不成了。当初在会议室，你当众让我带马尔代夫的沙子当纪念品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会有今天？你在行业群里造谣抹黑我，想置我于死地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会有今天？周敏，你做的每一件事都要自己承担后果。我不落井下石已经是最大的仁慈，帮你，我没那么廉价的同情心。滚远点，别在这弄脏了我们的地儿。之前明明我是高高在上的总监，他是打杂的下属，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这儿的砖得搬完才能领午饭。陈副总，真是人生何处不相逢啊！穿名牌西装的手，现在用来扛水泥了。你还有脸说？要不是你狗急跳墙去举报公司，盛天会破产，我会变成失信人。周敏，你这个疯婆子毁了我全家！我毁了你，是你没本事，是你连个老婆都管不住，你就是个烂泥扶不上墙的废物！干什么呢？想打架，滚出去打！两个晦气东西，赶紧滚！今天的工钱1分没有，滚！好好啊，你爸的药吃完了，没钱买药他会死的呀！你这个没出息的东西，连几百块药钱都挣不回来！要钱，要钱！苏婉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啊！我爸瘫痪在床，等着钱买药，你年薪100万，连这点救命钱都不肯给吗？大家快来看看呀！你们的苏总逼死前夫，看着公公病死都不管，他没良心啊！苏婉，你不能这么对我啊！陈浩，继续，你的表演我会全程录下来作为证据。婉婉，你干什么？你以道德绑架的方式扰乱我公司的正常经营，这叫寻衅滋事。这份录像我会直接交给警方。既然你要让大家评评理，那我就公开。你陈浩在婚内纵容上司霸凌妻子，利用妻子的业绩坐稳副总，卷走所有财产，还妄图让我净身出户。现在你家公司偷税破产，你成了老大，就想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来吸我的血。我操！见过不要脸的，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。软饭硬吃，还吃出优越感来了。自己做错事儿，还有脸来逼前妻？滚吧！我宣布，从即日起正式任命苏婉女士为盛世集团华东区副总裁，年薪翻倍，并享有集团分红。华东区所有业务，苏总拥有最高决策权。苏总，您简直就是我们的神！我今天能站在这里，靠的从来不是任何人，是我自己一步一个脚印，从每一个通宵、每一单合同里拼出来。我想告诉所有职场女性，你的价值从来不是谁的妻子、谁的附属品，你不需要靠任何人施舍名分，你的光芒来自于你自己本身。我曾经以为那些羞辱和背叛会跟我一辈子，现在才发现，我不是原谅了他们，我只是放过了自己。喂，请问是苏婉女士吗？这里是第一看守所。我是。通知你一声，周敏因拒不执行法院判决裁定罪，涉嫌转移财产，现已被拘留。由于他拒绝签字，按程序通知6害关系人。我知道了，谢谢。被告人周敏拒不执行法院判决裁定罪名成立，且数额巨大，情节严重，现判处被告人周敏
有期徒刑1年6个月，当庭执行。我不进去，我错了。自作自受。浩，你爸的药吃完了，没钱买药，他会死的呀！你这个没出息的东西，连几百块药钱都挣不回来，造孽呀！老天爷开开眼吧！当初我要是对苏宝好点，咱们家现在在吃大别墅啊！苏总，周敏已经正式入狱了，后续的赔偿执行我会盯着。知道了，按程序走就行。您不需要去见他一面吗？一个无关紧要的路人，没必要浪费我的时间。婉婉，盛世副总的位置对你来说还是太小了。王学长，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鼎盛准备剥离一块核心业务单独上市，我想邀请你作为联合创始人，和我一起合伙开公司。你拿大头股份，决定权全归你。王总，你这是想拉我一起做行业巨头啊？婉婉，盛世集团虽然好，但终究是别人的平台。我的计划是，我出资，你出技术和团队，新公司你占股49%，担任 CEO。我只做投资人，除了拿分红，我不插手任何管理。这家公司由你苏婉一个人说了算。王学长，这给的筹码是不是太重了？从3年前你顶着40度高烧，为了那1000万订单跟我谈了整整3个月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是一只潜龙，这个机会只有你配得上。合作愉快，王总。早就猜到会有这一天，苏婉，你这种人注定要自己当老板。感谢这段时间盛世给我的平台，顾总。别急着谢，盛世愿意成为你新公司的第一批战略合作方。与其看着你变成最可怕的对手，不如我们一起做大这个蛋糕。盛世永远是我最尊重的合作伙伴。苏总，之前盛天的几个核心技术骨干听说您要开公司，全部都要投奔过来，甚至愿意降薪入伙。告诉他们，跟着我苏婉干，只有加薪，没有降薪。陈浩、周敏，你们曾经想尽办法压碎我的脊梁，如今我要建一座你们永远无法企及的高塔。行业销冠苏婉过1000万融资，新公司即将起航。开公司了，当老板了，他苏婉再怎么狠，也做过我陈浩的老婆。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他现在缺人手，我去帮帮他，他肯定会给我个高层当当。苏婉，你现在风光了，我就不信你真能对我这么狠。婉婉，恭喜开业啊！我就知道你这本事，早晚得当大老板。婉婉，咱们夫妻一场，以前的事儿都是误会。你看你这新公司刚开张，肯定缺心腹，给我安排个副总或者主管干干，我肯定好好干，绝不拖你后腿。这位先生，请自重。我和你已经离婚了，没有任何法律关系。婉婉，我的公司绝不会录用一个被法院列入失信名单的老赖，更不会录用一个靠着前妻业绩上位，却在妻子受辱时袖手旁观的软饭男。这就是那个吃软饭的陈副总，长得人模狗样，原来是个赖子。听说还帮着外人欺负自己老婆，真给男人丢脸。这位先生扰乱开业典礼，把他请出去。以后我的公司严禁此人踏入半步。苏婉，你不能这么绝情，苏婉。陈副总，躲哪儿去了？哥几个等你1天了。大哥，再给我几天，我前期开公司了，我有钱。去你妈的！全行业都知道你被苏婉扫地出门了，还敢拿他名头骗人！陈浩啊，陈浩，你的日子怎么会过成这样？
陈浩，你还嫌丢人丢的不够吗？婉婉，我不求你救我，我也不求你借钱给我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我错了。这几天我想了很久，我想起你在盛天发高烧还要去囤单子，我想起周敏扇你耳光的时候，我却在帮他说话。我后悔了，我后悔当初没有维护你，后悔那5年把你当成挣钱的机器，后悔没有珍惜你。苏婉，对不起，我这辈子做的最错的事儿就是弄丢了你。陈浩，你的道歉在之前很有用，我不会原谅你。当初我被周敏扇耳光时，心里的疼是真的。我高烧40度在包厢求人，你却在外面陪笑是真的。我受的每一分委屈，流的每一滴眼泪，都是真实存在的，不是一句对不起就能抹平。婉婉，真的没有一点机会了吗？你今天的下场是你自己亲手选，往后你过你的苦日子，我过我的人生。陈浩，我们之间再也不要见面了。把他带走，以后别再让他出现在小区附近。婉婉，现在的你才是真正的行业女王。这只是个开始。快点儿，后面俩等着呢。陈浩，说你呢。我后悔啊，后悔啊！晚风集团 CEO 苏婉1年营收突破2亿，创造行业传奇。晚风成立1周年，2亿营收只是开始。全员薪资涨幅30%，明天起带薪年假1周。苏总，现在的你比1年前更有杀气了。不是杀气，是自信。大家拿好登机牌，头等舱往返5星级度假村全包。咱们苏总说了，要玩就玩最好的。马尔代夫的阳光，这一次我带着自己的公司的员工去晒。这1年的忙碌值了。1年6个月，外面怎么变了这么多？省点，快点！外面客人都催半天了，磨蹭什么呢？不想干赶紧滚，等着拿工钱的人多的是。对不起，老板，马上就好，马上就好。谢灿和苏婉的日子简直是淋漓之别。
好，你爸这个月的透析费还差1000多，妈这腿疼的也得买药。知道了，等会儿我去送完外卖，晚上再去工地做大工。作孽呀！老天爷开开眼吧！当初我要是对苏婉好点，咱们家现在还在住大别墅啊！别说了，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没钱了，这日子怎么过成这样了？苏总，那是陈浩，要停下吗？一个不相干的路人，走吧。我曾经以为那些羞辱和背叛会跟我一辈子，现在才发现，我不是原谅了他们，我只是放过了自己。Beautiful day. Thank you. You too. 这一次，我不再是那个被迫留下值班的牺牲品，我是自己的主人，是这个世界的自由人。苏总，盛天那边彻底结清了，一切早就结束了。苏安女士，你的快递。谢谢。陈浩，我放过你，你却非要自己找死。法官，苏婉在婚内利用职务之便，私自转移了数千万的业务提成，那些钱原本应该属于我们夫妻共同财产。他现在身价过亿，却让我净身出户，这是欺诈！他必须赔偿我精神损失费和股份分红。原告所说的数千万提成，实际上是苏婉女士入职盛世集团后的签约奖金，发生在离婚手续办理之后，属于个人合法所得。反而是在婚姻存续期间，原告陈浩多次利用副总职权划拨夫妻共同账户资金，共计350万元，用于为第三人周敏购买奢侈品及房产首付，证据确凿，请法庭查证。那些钱是公款。原告陈浩主张的婚内转移财产证据不足，本院予以驳回。同时，针对原告陈浩婚内擅自处分夫妻大额共同财产的行为，本院将在分割夫妻共同财产时予以考量。本院支持被告提出的反诉请求。原告陈浩需在15日内归还擅自转移的160万元给被告。苏安，苏总，陈浩已经把那160万全部汇入了指定账户，他没再提任何要求。听法院的人说，他签完字就直接回老家乡下了。既然清了，就把他的联系方式彻底从公司名单里剔除吧。明白。另外，周敏那边在老家也没了动静，那些曾经联手排挤您的盛天旧部，现在大多都在各处打零工，再也没人在圈子里提起他们。消失了也好，世界总算清静了。浩浩，咱们这辈子是不是就只能在这乡下等死了？这儿就是我们的根源，除了这儿，哪还容得下我们这种老赖？曾经这双手签过上千万的合同，现在就只能跑腿了。苏婉女士将担任集团的新任董事长。管丰集团创始人苏婉女士。如果那天我没去马尔代夫，如果那天我拉住了他的手，苏总，深圳分公司上个月的报表出来了，利润翻了3倍，
咱们晚风现在已经是华东区公认的贸易标杆了，业绩是其次。林薇，我交代你办的那件事怎么样了？基金会已经正式挂牌，我们已经接到了几十个求助，全是像您当年一样被上司抢功、被家庭内耗的职场女性。我们已经派出了法律援护和心理疏导，我们要让他们知道，受委屈不是终点，独立才是。苏总，您的母校江城大学发来的，他们今年建校100年，想请您作为杰出校友代表回校给这一届的毕业生做一场励志演讲。好，我会去的。8年前，我和你们一样，以为职场只要努力就会有回报。在盛天公司的5年，我年年业绩第一，可我被抢过功劳，被当众羞辱，甚至全公司去团建，只有我被留下值班。那时候，连我的丈夫都告诉我，你要顾全大局，你要学会忍耐。但我今天站在这里，不是为了教你们忍耐，我想告诉所有女孩子，你的价值从来不是谁的妻子、谁的附属品。记住，别人给你的，随时都能收回去。只有你自己拼回来的，才永远属于你。不要怕那些打倒你的委屈，他们终将是你登顶的垫脚石。苏总，谢谢您，能跟您合个照吗？您让我看到了女性最美的样子。苏总，我也要像您一样做自己人生的主宰。好啊，我们一起。来，看这，看这。苏姐，小文，苏姐，你真的不去马尔代夫啊？不去。可是全公司32个人都去，就留你一个人不去，还得带那3个刚来的实习生，总得有人值班。刚才在礼堂外面听到了您的演讲，真好。苏姐，我就知道您这种人早晚会飞得很高的。你呢？离开盛天后过得好吗？后来我回学校考了研，现在在留校当行政。苏姐，是您当年的离开给了我勇气，让我知道女人不能一辈子给烂人守大门。盛天破产那天，我看着那些封帖，心里一点都不难过，反而觉得那是他们活该。那其他人呢？张琳现在去了一家特别小的外贸公司，听说日子过得挺惨，天天跑外勤，再也不敢像以前那样欺负新人了。对了，苏姐，当年跟你一起值班的那3个实习生，李明现在进了一家国企，那个叫王璐的，不是就在你公司吗？他天天在朋友圈炫耀你这个老板有多好。王璐很有灵气，现在已经是我的销售主管。苏姐，是你给了我们所有人勇气。大家以前都觉得女人在职场就得像周敏那样靠抢，或者像你以前那样靠忍。你看，只要不放弃自己，我们都能活成想要的样子，不需要抢，也不需要忍，只需要做最强大的自己。真的，有你在真好。30岁，这才是人生的开始。我曾经以为卑微的维持一段婚姻就是归宿，现在我才明白，女人最好的归宿从来不是任何一个男人的怀抱，而是那个在废墟上重建自我、永不依附、独立强大的自己。这一杯，敬过去的废墟，敬未来的繁花，敬自己，敬未来。哇